秒懂百科，世界如此简单。披毛犀又名长毛犀牛，属于腔齿犀属，归于鸡蹄目犀科双脚犀亚科。披毛犀平均体长 3.5 米，肩高约 3.2 米，体重平均 4.1 吨。披毛犀的头部和颈部向下低垂，它的鼻端有两只角，前端的角离眼睛之间的角大约200厘米，毛长耳细脚短厚。它的臼齿齿冠很高，釉质层厚，有许多褶皱，齿凹内充满了致密的白垩，适合于咀嚼质地干燥的草本植物，有一层厚厚的毛皮及脂肪。披毛犀分布在欧洲北部和亚洲北部，在英格兰及北海的寒冷及干燥沙漠中很普遍。披毛犀是一种已灭绝的犀牛，其化石的发现对世界物种研究具有重要价值。